大家好，我是你们的好朋友潘恩。今天我们来看看两三万的自动挡哈。你们平时老是在问我有没有两三万的，再喊我终于有了，有三台，而且都是一手车哦。先看下这一台，这个是我们幺三年上牌的雪铁龙世家，自动挡1.6的排量，还带个天窗。这个颜色呢还是比较好看，它属于那种紫色哈，还是比较耐脏，外观金属件这些也是没有任何换件。那我们看下这个车子一个内饰哈，这个车子就是三台车里面最便宜的一台，这个就只有20000多的一个行情，就是一款紧凑型车型。脚梁我们都已经弄了，该准备的地方了也已经准备了。我们之前拿货的时候，这个车子外观还是有一些面划痕比较明显，我们都已经补了。包括它后面这个大灯嘛，它不是有点破吗？会进水，我们也给它换了一个。如果洗干净了，洗得跟新车一样，就啥都看不出来了。而且洗一个发动机舱成本也并不高，50块钱就可以洗。但是我们都没有洗哈，我们就是要呈现这个真实的样子。这车子公里数也很少，才开7万多公里的一手车，牌照都还没有上，因为正在办理过户当中。先过到我们自己名下，到时候有客户看上了，我们再过到客户名下啊。哎，这个车咋子锁了啊？可以从这儿看，这儿可以看一下内饰。这个也是个原车不座椅的一个状态，这个就是黑色。黑色呢看起来就要紧张一些，看到没有嘛？自动挡哈，它有一个显示屏倒车影像，包括这个天窗上面的膜都没有撕掉。它的这个车有4年上牌的自动挡，308，3万出头就可以开走，因为它在前头换了一些覆盖件，这个保险杠跟大灯是换了的。虽然说它换了这些东西哈，它并不会影响这个车的行驶，机盖这些都没有换，包括大梁也没有损伤到，但是它就是会影响价格。因为很简单，如果旁边这台科鲁兹同样也是308，但它大灯没有换，保险杠没有换，啥都没有换，如果两个车子卖同样的价格，你会选哪台？你肯定会选没有换过的那台，这个也就是二手车的一车一况一价。那么你说像这种车子它有啥子影响呢？啥都不影响，反而我觉得它性价比还更高一些。这个明锐就相当巴适，首先这四款 A 加级车它的级别都要比他们两个更高，2014年只开了6万多公里，同样是个一手，而且车主全程在 4S 店保养，还是4条马牌轮胎，相当舍得啊！来看一下这个车的一个内饰嘛，这个就是 6AT 的一个变速箱，车主是绷了个皮座椅哈，原车这个车应该是没有皮座椅，因为它不是高配，它不带天窗。现在67000公里，如果有朋友啊感觉技术不是很好，没得倒车影像就不方便，可以花个500块钱左右加装个倒车影像就可以了哈。这个车就可以考虑永久一点，因为它空间更大，实用性质更高。后排有出风口，这个后排就比他们那两个车宽多了啊，毕竟是个 A 加级嘛，而且明锐主打的就是个经济实用，它就要比他们贵一些，因为德系车嘛，它要保值一点，它就是3米大的一个行情，非常的省油，而且很省心。整天我们铺子上，我个人感觉手动挡的车子反而要多点，所以像这种2-3万的自动挡呢，我还是觉得有必要给大家看一下。小弟们如果也想入手一个2-3万的自动挡，也可以参考一下这些车型啊。好了，有点点吵，我们今天视频分享就先到这了，很热，你看满头都是汗啊，拜拜。有喜欢胖恩的记得给我关注哦，谢谢你们。